Hello，大家好，我是带你去看非洲。啊，前两天的疟疾已经好的差不多了，打了针的话确实效果要好一点。也感谢广大网友们的关心啊。今天的话，我们正式找了两个人，把我们的绿化再完善一下啊。反正这段时间稍微时间多一点，人也闲一点，把这些东西再完善一下。哈森的话做事还比较好的，一直都还可以。现在也就是他，还有 James，还有贝克三个。之前我两个的话，偶尔经常给他安排一点事，哎，感觉真的是老是偷懒，后面懒得安排了，自己也不珍惜。今天我们再买一点这个，那种矮的，还有这种高的，前面那里种一排，已经挖好了。好看一点嘛，其实花费也不多，还专门新买了个锄头，这边锄头的话，加上柄12,000，20块钱的样子。等一下，就他们去买一点那种。其实你看这个草坪里面，现在石头还是很多的。哈森在这里都搞了2车3车了，所以说还是比较细致的。所以说像我们来的话，估计也比较马虎，把看得到的弄了就走。他还在这里慢慢的去敲打一下，找一下。啊，James 去买了，拿着这个新锄头，动动手，活动活动，挖个这种的可以灌下水。之前他们反正就是直接性的松一下堆在这边上，等下叫他们一起弄一下了。这个香蕉小树苗被那个羊吃的长不大，不过这边的都长不了多大，唯一结的香蕉就那么一株。这一棵移过来的时候好好的，好几天慢慢的枯成这样了。就是前面那一棵移过来的，这棵就是最大的一棵。看一下我们的这个香蕉，估计再长一个一两个月吧，很大了吧？再过一段时间可以吃了。下面也有几个小的，看一下吧。干活确实不错，比我弄的都好一点。这是第二株，这边已经弄好了一个了。这个，Mori，come，这个今天过生日，有粉丝给他转了一点生日礼物，叫他过来拿的。How much you want? I don't know. Today birthday? Yes. How old? 23 years，23，10万块钱购买一个大蛋糕了啊！Thank you so much。还是让他感谢一下啊！前两天疟疾，他买的芒果，现在也没什么胃口。你说，给哈森先生喝一下了。又是 cup。And James 去了，看再拿个东西分一下，等下 James 才要喝。上次买的那个死了两颗，把它补一下。今天我们就把这个围在这里再一圈。这种的话也要200先令，200先令差不多3-4毛钱，3毛钱，摆一排摆在这边吧。这个品种跟上次的好像有一点点差异，不过反正差不多吧，看能不能长得大。James, this one also can grow up. Yeah, but this one doesn't grow because they're not very very tall. Very tall. Not very very tall. Like yours. Like that fence. 差不多长得它那么高就可以了。这个鸡有点厉害呀，
刚刚有一条这么长的小蛇放在那里，差不多死了，就给捉蛇吃了。其他的鸡看挖了这么多土，也在这里找虫子吃。这个植物栽一圈，如果它长起来的话还算是可以的啊。一人挖沟，一人来种，这样效率快一点，一颗一颗的是要慢很多。等一下马上下班了，争取下班之前把它搞完。这是员工要合影的。OK, you photo. 看来要加班才能搞得定了啊。这里还有两个准备种香蕉的。之前不是移植了两株在后面去吗？没人打搅，土质又好，又长活了。现在又把它移回来。反正来来回回的。当绿化吧，主要就是。这次如果说长起来的话，这一排长好了，像对面那种的话，栽的密一点，确实还要好看很多了啊。好了，今天的视频就拍摄到这里，喜欢的点击关注。